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德式生活，精心为大家出品的小德嘚不嘚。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一期关于德国超级口碑宝宝药品的干货视频，不要错过哦。今天我们的开箱药品来自德国最大的网上药店 Shop Apotheker。在今天分享的一开始，我希望有几点跟大家先明确一下。首先，为什么选出这些药品？有3个原因。一是这些药品都是德国的儿科医生推荐给我们使用的；二是我自己使用过后，宝宝的效果非常的明显；三是不仅我觉得好，周围用过这些药的宝宝妈妈都觉得它是非常有用的特效药，所以今天才和大家在这里分享。要注意的第2点就是，宝宝一般在6个月到12个月的时候，母体里自带的免疫力就会逐渐消退，它不再是以前那个百毒不侵的宝宝了，而是有可能任何风吹草动它都会有不同程度的小状况。但是呢，宝宝生病这件事也不光是坏事，反而这也证明了他的小宇宙正在蓬勃的发展。那么这些生病小病小痛都是他们的必经之路，所以我们作为家长理智对待就好，不要太慌张。这里也提示大家，可以从宝宝快半岁起就准备一些不错的口碑常备药，这样的话发生头疼脑热的时候就可以减轻宝宝的痛苦了。为什么这些德国小药能这么的为大家所推崇呢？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作为一个发烧必打点滴成长起来的人，我希望我的孩子生病的时候能选择一些安全、成分天然、介入性小的药物，那么并且这些药物能帮助宝宝快速的减轻痛苦。今天要推荐的这些德国宝宝口碑药恰恰就满足了这些要求哦。基本上所有2岁以内的小宝宝都会逐渐的遇到感冒、咳嗽、发烧，还有像类似新生儿湿疹等一系列的皮肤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将针对这4方面的大问题给大家推荐1到2款常备药。那么德语的说明部分我将简要的跟大家进行翻译，那么针对每种药品的功能使用方法还有我的一些小心得，在接下来的部分跟大家分享哦。咳嗽是每个小宝宝都会遇到的问题，有的时候强烈的干咳还会使孩子呕吐。针对咳嗽，超级口碑的小绿叶，干咳的时候给宝宝服用，它能很快的缓解咳嗽的症状，并使干咳转化为痰咳。这款药品的味道特别的贴心，是甜的味道，所以小宝宝在咳嗽的时候也不会抗拒。在这里需要提示各位家长注意的就是，它的保质期是开干后3个月，底下有一个空白的部分可以写上开干的日期，提醒各位家长这个药的有效期。我们看一下它最小的使用年龄是从0岁开始，也就是说新生宝宝也可以使用。它的剂量在包装盒上有写，如果是0岁的宝宝，1日2次，每次2.5毫升。因为小绿叶的纯天然成分也使它开盖后3个月内就要服用，如果过期的话药性就会打折扣哦。提示各位妈妈可以一次备2盒以上。那么它的瓶盖上有一个小的量杯，我们可以使用这个量杯来测量标准的剂量，按量按时给宝宝服用。通常情况下，干咳发展到最后阶段会变成痰咳。你能听到宝宝明显嗓子中有异物感，咳嗽的时候，每个妈妈应该可以区分什么是干咳和痰咳。因为小宝宝还不会吐痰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在他干咳结束后痰咳的阶段，给他服用这款木舒坦。那么这款木舒坦也是从0岁开始可以服用，一样是每日2次，一次1.25毫升。那么不同的是，这款药有点苦。这款止咳棒棒糖非常的贴心，它是樱桃口味的，在宝宝咳嗽的初期或者嗓子干痒的时候，可以当做糖果给宝宝服用，能有效的减轻干咳带来的痛苦，而且糖果宝宝超喜欢，什么时候都不会拒绝。
发烧是每个小宝宝都会遇到的状况，而且在换季的季节，它的发生频率会尤其的高。这款退烧糖浆我特别的推荐，因为它的口味是甜甜的草莓味儿，宝宝在发烧、精神不好或者食欲不振的状况下，也不会拒绝它的味道。这款退烧糖浆同样也是不含糖的，虽然它的味道是甜甜的，因为它的天然成分，它的保质期也非常短，开瓶之后只有半年的时间。这里我们可以把开瓶的日期写在白色的条条里，提示家长们这瓶药的有效期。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体重5公斤以上的小宝宝才可以使用这款退烧糖浆，也就是大概半岁以后的小宝宝就可以安全放心的使用啦。给宝宝按剂量服用完这款退烧药后，大概半个小时以内会开始退烧，之后宝宝会陆续的出一些汗。出汗的情况下，请给宝宝及时的补充一些水分或者果汁哦。这款退烧的 PP 栓基本是每个德国儿医都会推荐给家庭必备的一款药物。那么根据宝宝月龄的不同，分为125毫克的小栓和250毫克的大栓。我手里的这一盒就是125毫克，适合6个月到2岁宝宝用的小栓。各位家长在给宝宝使用的时候，可以接1小杯的温水，把 PP 栓的头部浸泡在温水里，这样插入 PP 的时候，宝宝可以舒服一些。还有一点非常重要的储存提示，如果在室温超过25度的时候，切记把 PP 栓放到冰箱里去保存，这样避免高温下融化导致 PP 栓失效哦。宝宝所有的肌肤问题，基本上这一管维他的外用膏就可以搞定了。无论是婴幼儿时期的所谓的湿疹，还是尿不区、红屁屁的问题，还是被蚊虫叮咬，基本上这一管就可以搞定了，而且它非常便宜。关于宝宝尿不区的特殊护理呢，这一管维莱德就搞定了，因为它是纯天然的成分，所以用起来非常的安全，而且效果也非常的棒。OK， 接下来我们还要说一款关于维莱德的产品。我们都知道维莱德是德国非常有名的有机品牌，它所使用的成分都是有机天然的。当然，它也出了一系列的药物。这款顺势感冒颗粒，我个人非常的推荐。那么我通常会在宝宝感冒的初期，以及今天出去吹了风会有一些症状的时候，我给宝宝服。这款顺势感冒颗粒也是1岁以内的宝宝就可以开始使用，只是剂量的不同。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，1岁以内的宝宝大概每次3到5颗，每日3到4次就可以了。它的颗粒非常的小，而且味道就和我们小时候吃的糖豆是一样，所以宝宝们都很喜欢。接下来要给大家介绍的是这款通鼻精油。那么鼻塞是日常生活中经常会遇到的情况，尤其在晚上的时候，宝宝只能通过嘴部呼吸，是非常不舒服的一件事。这款通鼻液的成分非常安全，它是100%的纯天然有机桉树油和云杉精。使用的时候切记不要直接接触宝宝的皮肤，只需要在宝宝的领口或者枕巾上滴3到4滴就可以安睡一整夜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OK， 谢谢大家听到最后听我唠叨了这么多，这就是今天我们要给大家介绍的所有德国口碑小药喽。欢迎您随时关注小德嘚啵嘚，下期见喽！